喉咙像吞刀片一样难受，不妨试试这个盐蒸橙子，撒上一些食用盐清洗表面农药残留，用叉子戳一戳，在表面撒一点食用盐，让盐充分融入，放入蒸锅，然后盖上果盖，大火蒸20分钟。一定要趁热连汤带肉一起吃，吃完之后喉咙瞬间就打开了。有需要的小伙伴赶快收藏起来吧。